明明故意不让我跟别人联系，现在又把手机交给我，总感觉有点不对劲。这手机不会是有追踪器吧？我擦，这么多消息啊！崔之墨今天在学校里有见面会，刚好教授今天把林墨叫回来，怎么会这么巧？这群粉丝肯定不会轻易放弃这么好的机会。恭喜你们这群蠢货，成功的惹怒我了。恐怕林墨要出事。兄弟，好久不见了，一起喝一杯去吧。我们待会儿去吃什么？你说那个烤鱼怎么样？大庭广众之下，明目张胆地劫持别人，这种三流手段，一看就是临时拉过来充数。我倒要看看，到底是什么人搞鬼。公共场合动家伙，容易伤到无辜的人。别担心，我会跟你们走的。崔先生，我们可以开始了吗？等一等，还有一个重要的人没有到场。跟着我们。这些人看起来好眼熟。你以为单是让林墨和我见一面，激怒那些粉丝，让他们骂林墨几句，就能让林墨露出真面目吗？人这种东西在他眼里就卑微的跟蝼蚁一样，想要他走投无路，除非能切断他可利用的一切资源，让那些支持他的人一个一个被剔除，孤立无援，山穷水尽。只要他对我出手，我们就赢了一半。所以第一个要解决的就是太英俊，到时候林墨的人肯定会去救他。把太英俊带回来给我。都这个时间了，组长怎么还没来？组长今天请假了。可是他都没通知我，生病了吧？我得去大家看看，万一没饭吃，病会更重的。别乱操心了，组长打电话的时候中气十足，肯定不是生病了。居然先给你打电话了，我还以为他只会对我。糟了，我到底在想什么？组长怎么只会对我特别？我真是发疯了。到底要不要去看看他？组长现在在做什么呢？我猜你已经收到复印件了。你想干什么？我就不费口舌直接说了。我希望闵组长能帮我一个小忙，给林墨找点麻烦。你神通广大，能搞到这份资料，也不像需要我帮助的人。我看你是找错人了。再有，打电话之前你应该打听一下我的脾气，在我这里还没人讨得到便宜，特别是那些手段下作、喜欢恐吓威胁他人的非法分子。听懂了吗？崔之木。这么快就查到了？不过没关系，我既然敢给特调组组长打电话，就不在乎暴露身份。况且我也没想隐藏，这份资料上的东西对于您来说有什么分量，你自己心里清楚，不需要我多说。如果这东西传到外面去，恐怕造成的后果您也不想看到的。哼，真可笑！你在试图用那些网络舆论的低级手段威胁一个正日新闻集团的继承人吗？孩子，
我玩这些的时候你还没出生呢。鉴于你年龄小，又有复杂的社会身份，我可以当做今天的事没发生过。但我警告你，这些东西你最好立即销毁，不然造成的后果你也不想看到。哼，闵组长，我知道我说不过你，你可以不接受我的条件，就当这件事没发生过。但一个带着超雄基因的人居然做了警察，这话题不够刺激吗？跟我合作吧，闵组长。我知道你也很讨厌林默，只不过抓不到他的把柄了。说，你想怎么样？向大家介绍一下，今天我们邀请到的特殊嘉宾，这位正是 H 市刑警大队特调组的组长闵才哲先生，他将为我们这次的采访带来更专业的讲解和分析。好烦，素质真差。嘘，小声点，别让他听见了。你忘了，他可是最近网上传的那个精神变态。啊！林默，你站住！现在正在上课，你想到哪里去？我叫你坐下，不许出去。你答应了他们的条件，所以才突然把我叫回来，对吗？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现在正是上课时间，同学，请你回到座位上去。背叛，这不是第一次，也不会是最后一次。林默，你不要一时冲动，做让自己后悔的事。曾经的我是如何对待背叛者的？小朋友，别害怕，我是你的医生，我会帮你保守秘密哦。我母亲是个杀人犯。哦。我教过你，不要拿这些卑贱的东西当人看，那样只会害了你自己。从小我一直坚信着母亲的话，直到遇见太英俊。他和我见过的所有人都不一样，我和他相遇，其实比车祸那次更早一些。小孩子不可以干坏事哦。会说汉语，原来是混血啊！长得可真漂亮，迄今为止大概是遇见的最好看的人了。捏碎了店家就没法卖掉了，我就只有这么多，但是肯定够买这个了。哥哥买给你好不好？快去结账吧。2块。不用找了。真是个傻瓜，自己挨饿还要给别人买东西吃，怎么会有这种笨蛋？母亲向来只选择男性作为受害目标，因为她喜欢男人，帅气的男人。每当他们对她暴露出贪婪迷恋的样子，就会激起他强烈的狩猎欲望。可这一次，他却破天荒地把时间浪费在了一个女人身上。我很想知道背后真实的目的，所以开始跟踪他。